农历二十三或二十四有送灶王神上天的习俗。灶王节又称为小年儿，从这天开始就进入了过年的状态。过小年儿最重要的民俗活动就是祭灶了，你瞧，大家都忙活上了。祭灶就是送灶王爷上天，向玉皇大帝汇报这家人一年的生活情况。开始了，开始了。你在干什么呢？把糖涂在灶王爷嘴上。这样做是为了让灶王爷上天只说好话，嘴甜吗？是啊，哈哈，明年的日子更红火啊。二十三去，初一五更回，上天说好话，下界带吉祥。送灶王爷上天喽！二十三，糖多粘；二十四，扫房日；二十五，糊窗户；二十六，炖大肉；二十七，杀公鸡；二十八，撒面发；二十九，蒸馒头。三十晚上熬一宿喽，大年初一还要扭一扭呢。早晨的习俗也表示了除旧迎新、去除不祥的意义呀、啊。小朋友们真高兴啊，剪贴窗花是小年儿非常盛行的民俗活动呢。这也是过小年的习俗。民间有有钱没钱剃头过年的说法。多过了二十三，民间认为诸神上了天，百无禁忌嘛，一天一天的日子就开始热闹了。